瞭望天下，解读中国，这里是瞭望评遍天下。我们首先来看看本周有哪些值得关注的瞬间。这是天问一号着陆火星表面的模拟图。5月15号，我国首次火星探测任务天问一号探测器在火星乌托邦平原南部预选着陆区着陆。我国首次火星探测任务着陆火星取得成功，迈出了我国星际探测征程的重要一步。5月15号，加沙地带一栋多家媒体所在大楼被以军空袭后冒出浓烟。以色列军方15号确认，空袭摧毁了加沙地带一栋媒体办公大楼，原因是那里有巴勒斯坦伊斯兰抵抗运动哈马斯军事分支的办事处。近日，巴以爆发7年以来最大规模冲突。5月16号，工人们在印度新德里街头一处关闭的店铺前休息。当天，印度首都新德里再次延长封城措施至24号，这是新德里第四次延长封城。印度总统莫迪表示，印度政府正处于战时状态，目前印度新冠感染病例总数已超过2400万。20世纪的西藏经历了由旧西藏到新西藏的划时代变迁，这其中标志性的事件就是17条协议的签署。5月17号出版的2021年第27瞭望周刊为我们详细阐述了17条协议是如何帮助西藏实现飞跃的。专题指出，20世纪的前50年，旧西藏经历了3次重大危机；20世纪的后50年，新西藏实现了3次飞跃。有这样一组数字足以说明问题。旧西藏只有3所藏医机构，目前西藏拥有各级医疗卫生机构1661个，人均预期寿命从1951年的35.5岁增加到了2020年的71.1岁。旧西藏青壮年文盲率达到95%以上，而现代西藏有各类学校近3000所，有80多万的在校大学生。旧西藏没有一条正规公路，而目前西藏公路的通车里程已经达到了11.88万公里，通航机场有5个，形成了4通8达的综合性交通网络。今年是建党百年，也是和平解放西藏70周年，我们相信在中国共产党的领导下，西藏将拥有更加美好的明天。人无信不立，国无信则衰。在新冠疫情的背景之下，政治失信所引发的危机成为正经历内部撕裂的某些国家，特别是一些主要西方国家的严峻挑战。5月19号出版的2021年第17《环球》杂志就为我们描绘了西方政治失信图鉴。专题指出，一些欧美国家民众对于政府的信任呈下降趋势，而这使得西方世界正在遭遇前所未有的合法性危机。政府和媒体的综合失信是当前西方国家社会治理面临的一大难题。专题专访了中国社科院政治学研究所所长张树华，他强调，民心是最大的政治资源，而长期保持较高的受信任程度，也是中国在脱贫、抗疫等严峻考验之中能够胜出的重要原因之一。近日，全球范围内又有了至少3起特斯拉车辆发生事故，关于特斯拉是否刹车失灵的问题的争论也愈发的激烈起来。那么，为什么特斯拉会频频发生事故？特斯拉的刹车系统又到底有没有问题？自动驾驶系统靠谱吗？这一系列的谜团都期待着一个权威的答案。近日，特斯拉再现舆论漩涡。5月7号，广东韶关一辆特斯拉 Model 3追尾一辆货车，特斯拉驾驶人当场死亡。5月17号，浙江台州2名正在处置交通事故的交警被一辆特斯拉轿车撞伤，其中一人伤势较重。尽管2起事故原因仍待调查，但重伤、死亡、事故的惨烈程度撞击着公众的神经。舆论不可避免地将其与特斯拉刹车门事件联系起来。事实上，仅今年2月以来，特斯拉多次走入聚光灯下。
事件的转折点发生在2021年4月19号开幕的上海车展上。车展首日，一位女士身穿印有“刹车失灵”字样的 T 恤衫，站在特斯拉展车车顶维权。据了解，今年2月，张女士的父亲驾驶特斯拉 Model 3汽车，在河南安阳发生一起交通事故。张女士表示，事发时父亲曾猛踩刹车，但没有效果。今年3月9号，张女士曾在郑州车展上对此事进行维权。3月10号，特斯拉发布情况说明称，车辆在踩下制动踏板前的车速为每小时118.5千米，制动期间 ABS 正常工作，前照预警及自动紧急制动功能启动并发挥了作用，未见车辆制动系统异常。同时，特斯拉表示，该车主此前曾因超速违章发生碰撞事故，而后以产品质量为由坚持要求退车。公司一直与车主协商，提出多种解决方案，但车主不接受任何形式的第三方检测，并拒绝了提出的所有方案。从来没有说我们拒绝鉴定，从来没有。关键说只有一家，中国只有一家可以鉴定这个车，然后我们就尽力了。一时间，备受舆论关注的特斯拉刹车事件陷入罗生门。那么，特斯拉车辆为何频频出事？是驾驶人的疏忽，还是车辆本身的问题？自动驾驶系统到底可不可靠呢？好的，今天的这个话题为您请来的两位嘉宾，一位是京都律师事务所高级合伙人郭庆，欢迎您，郭律师。主持人您好，大家好。另外，郭律师还有另外一个身份要为大家着重的进行一下介绍，他是全球首例特斯拉自动驾驶致死案的代理律师，而且从2016年开始就在跟特斯拉一直在对簿公堂。是的。另外一位我们要为您介绍的嘉宾是资深媒体人、红点汽车创始人、曾任凤凰汽车总编辑的张红。张红您好。主持人好。首先咱们就来说说这个应该我们是大家可能印象比较深刻的几起特斯拉的这个案例当中，河南的这一起应该是我们看到的是大家印象比较深刻的。目前看到双方的这个态度都是比较强硬的哈。双方为什么态度都会这么强硬？维权车主呢认为他是最接近真相的人，如果他对自己已经踩了刹车，但这个车刹不住的这个情况，他非常非常的坚信，他的这个决心和态度至少是非常可能很强硬的。那特斯拉的这个态度强硬，在我看来，可能更多的是在于这种新型的新能源的电动车辆有关的这些鉴定，你离不开后台的数据，就是在我代理的2016年。我的当事人的23岁的儿子开着一辆特斯拉的轿车，在自动驾驶状态下以110迈的速度追尾前方大型清扫车，当场车毁人亡。那么我们跟他要数据就用了2年的时间。从消费者的角度来讲，他是如果想走依法维权的途径，他的诉讼的过程肯定就是漫长的，因为你没有证据嘛，你不能跟法官说我是踩了刹车，我真的踩了，我对天发誓我真的踩了，但是我没证据。实际上就是我觉得对于汽车这种大宗消费品啊，动辄就是几十万上百万这么一个就是产品来说，作为消费者来说，他肯定在维权上面难度是比较大的。基本上所有的大小车展都能看到有车主去拉着横幅维权。本着很多都说谁主张谁举证，那这样的状态的话，对车主来说，那他真的就是一个弱势群体。法律上他有一个规定叫举证责任倒置原则，我可以说我至少证明我踩刹车的这个初步的举证责任我实现了，那剩下呢，你特斯拉就可以去，对吧，用你的技术或者是你的理论去来解释你为什么认为你的车不存在质量问题。但是对于消费者来讲，如果特斯拉不给他提供数据，那他什么办法都没有，对，什么办法都没有。因为我们都知道新型的这种智能驾驶的车辆，松开油门是一种刹车，踩下刹车是一种刹车，它可能中间还有电子数据的转换、信号的传递，它都会影响法庭对这样的新生事物，对这样的案子的审理。比如说我们看到说短短3个月之内被媒体报道的疑似刹车失灵的争议就有将近10起，您觉得同其他车企或者说同其他的品牌比起来，这个数量算多吗？像我觉得啊，就是放到我们市场上的一个存量和它的出的那个故障，那么这样一个比例来说未必会高，但是同样出在一个刹车失灵上面，
同样出在一个问题上面，那可能它就会比较突出。就是我觉得智能汽车啊，就真的以后可能是人机大战，对对对，到底是人在操控汽车，还是人在指挥一个电脑去操控这个汽车？如果它在这个上面出现了问题，不能及时的把这个问题给发现和解决掉的话，那可能会成为影响以后智能汽车发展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5月6号，特斯拉方面证实，特斯拉正在开发面向车主的数据平台，预计将于年内上线，未来车主可自由查看行车数据。在此之前，行车数据的权属、真实性等问题一直是特斯拉与车主争议的焦点，也是判定事故责任的关键证据。4月22号，在市场监管总局、中国消费者协会相继发声敦促涉事企业配合调查后，特斯拉终于公布了河南车主张女士的特斯拉车辆发生事故前一分钟的行车数据。事实上，特斯拉与车主的数据之争早已有之。根据媒体公开报道，2020年特斯�拉在中国发生过至少11起疑似失控事故，而作为行驶数据的唯一掌握者，此前特斯拉从未向车主、监管部门以及公众公布任何事故车辆的数据报告，甚至多台事故车辆的行驶数据出现丢失的情况。这就导致发生诸如刹车失灵、突然加速等有争议的事故后，最终解释权往往在特斯拉一方。另一个问题是，即便拿到了核心数据，围绕数据的质疑和争论仍未消散。特斯拉中国在这次的回应中表现了一系列的强硬也好、不近人情也好，都是这种科技优越感的后面主导的。这个我可以说既不符合国情也不符合人情，就所谓的单踏板模式，这个跟所有操作习惯相违背，而且涉及重大安全的这个习惯，一个厂家是否能做出这种标准修改，应该由我们主管部门来制定，有一个强制的标准出现。截止目前，很难有权威机构能够对特斯拉是否存在技术问题进行判定。2021年3月，海南一位特斯拉车主的车辆在一个相对封闭的工地停车场内部撞上护栏，驾驶者认为是特斯拉制动失灵，但特斯拉方面坚称是地面湿滑以及踩刹车力度所致。随后，车主邀请特斯拉销售店的工作人员模拟当时的情况，工作人员驾驶的同款车型还是撞上了护栏。还是会有。现在是不是要叫拖车来拖你的车？他踩下去的时候，那个刹车是硬硬的，踩不下去。前两下能踩。对呀、啊，就最后一下是不是硬硬的踩不下去嘛？那是有这种。太滑了吧。这不是滑，你不要说滑的问题，你刹车踩不下去了。在特斯拉发布的第三方检测报告中，驱动形式一栏显示的是前驱，而特斯拉根本没有前驱模式，只有后驱或四驱。我们这个地平咱您减那个您省的，我们就可以做啊。要是你说专门减那个机动的，这个我们减不了啊。这个我们不是专门那个鉴定机构，要是鉴定机构还可以减。那么特斯拉车辆是否存在技术缺陷，到底该由谁来判断，又该如何判断呢？比如说我买了一辆特斯拉，上面记录了我行驶特斯拉当中的这些数据，这个数据到底是该归特斯拉公司还是归我个人所有？按说的话，从这辆车到这辆车所产生的所有的数据，它其实是车主的数据，特斯拉在经过车主的同意，有一部分数据它是可以用于搜集或者是用于去修复优化它的这些程序的。但正常情况下，在出了事故的这种前提下，把这些数据交给车主，这在很多地方，尤其美国的有一些地方，他们车主不用去跟厂家去要数据，自行就可以在后台下载。在我们看来，躲躲闪闪不向车主提供数据这个行为倒是挺让人不能理解。其实现在大家关注的焦点在于有没有人能管他。特斯拉你是掌握数据的一方，你又是一个唯一有权解读这个数据的一方，最后你拿出来的数据对我不利，我就很担心你有没有可能动过手脚。比如说就是中汽协这边他们就有提倡说，我们建议使用区块链的一种存储方式，车企你也不用担心别人怀疑你，对吧？如果这不是你的车的问题，你就是可以自证清白。从2014年美国就开始了，在北美他会向所有的消费者公布数据，那为什么在中国不可以呢？是吧？所以我觉得他第一个没有同步的
公平对待中国。但另外一个，他如果说像这些车出了事故以后，那怎么去鉴定这个问题？比如说你现在要让我说，哎，哪个检测机构可以推荐？像我觉得现在大家耳熟能详的这种具有公信力和权威性的机构，我觉得目前还没有，就是第三方鉴定机构的缺失才会让消费者维权那么难。现在是市场跑到了法规的前面，当这个事情引起了大家关注的时候，成为一个社会问题的时候，我相信国家部门他会去组织专业的一些机构，也会慢慢的去围绕这些问题去做拓展和解决。近日，特斯拉刹车门事件余波又起，广东的一位特斯拉车主宋某递交诉状，起诉车顶维权的女车主张某。他在起诉状中称，张某的维权方式严重影响了所有特斯拉车主的社会形象，他本人和身边其他特斯拉车主在日常生活中遭到讥讽、嘲笑，甚至人身攻击。事实上，近来持续发酵的刹车门事件产生了一系列连锁反应。根据中国乘用车市场信息联席会发布的数据，四月份特斯拉的批发销量为25845辆，与三月份35478辆的成绩相比，环比下降27.15%。仅看中国大陆的销售数据，特斯拉 Model 3四月份售出6264辆，和三月份25327辆相比，环比下降近75%。市场分析认为，关于特斯拉安全性能的舆论发酵，令特斯拉的品牌形象受到质疑。那么，特斯拉的安全性究竟如何呢？自动驾驶的话，你就是完全 L4 级的，你要去完全应对这个复杂的交通这个情况的话，是比较难的。它还是需要这些智慧的这些基础设施的，比如说路标，那个红绿灯其实就是能跟车有一个通信。因为技术到那个程度，但它只是在测试的这样一个程度，并不代表你能量产。我还是比较偏向于自动驾驶的实现是需要智慧交通的。4月18号，特斯拉公司发布2021年第一季度汽车安全报告。报告显示，自动驾驶事故率大幅下降，自动驾驶仪的安全性比人类驾驶员高约10倍。第一，我们要进一步提升我们整车的研发，然后以及进一步提升，就是车辆在生产制造环节就能把这个安全做到极致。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在车辆的使用环节，可能要加强消费者的这个教育。对，最后说一句，就是智能汽车总体来讲肯定是会比以前的这个传统汽车要更加安全。智能汽车会比传统汽车更安全，尽管特斯拉全球副总裁陶林对特斯拉的安全性相当肯定，但全球范围内频频出现的安全事故依然令公众疑窦丛生。2020年10月，因前悬架后连杆和后悬架存在问题，特斯拉在国内召回了29834辆进口 Model X 和 Model S。2021年2月，特斯拉召回逾30000辆进口 Model S 和 Model X 电动汽车。随后，市场监管总局与中央网信办等5部门就消费者反映的异常加速、电池起火、车辆远程升级等问题，共同约谈了特斯拉汽车北京有限公司、特斯拉上海有限公司，要求其严格遵守中国法律法规，加强内部管理，落实企业质量安全主体责任，有效维护社会公共安全，切实保护消费者合法权益。值得注意的是，2021年4月28号，中国汽车工业协会发布汽车数据可信存证区块链平台。平台利用区块链技术特有的数据防篡改、可溯源等特性，为企业提供数据可信存证服务。5月12号，国家互联网信息办公室发布通知，就汽车数据安全管理若干规定征求意见稿公开征求意见，以加强个人信息和重要数据保护，规范汽车数据处理活动。一系列信号让人们开始正视一个已经到来的问题，随着智能化驾驶的推广和应用，人类社会究竟该如何与智能汽车共处？相应的社会规则、习惯又将如何调整？
我们看到的一个情况是，广东的一位车主起诉了这位在车顶维权的女车主，认为呢，这位维权的车主的维权方式对特斯拉车主造成了不良的社会影响。这种起诉有道理吗？我认为他这个没有直接的法律依据，他们两个之间实际上是没有任何直接的因果关系的。市场的这种产品价值的这种波动和变化，并不是任何一方能够单方面掌控的，所以也没有任何一个单方面他能够为此而负责。一个车企，你跟你的车主经常能够达成深度的共识，你能去帮助他们，让消费者和市场认可你，至少不会说，通过个别的极端的这样的维权事件，就会让大家对你整个的品牌产生非常大的严重的质疑。这个事件出来以后，我觉得对特斯拉的品牌或多或少都是会有影响的，因为对于消费者来说，买车肯定安全是最重要的。像我们现在看到电动车在二手车市场基本上残值率就会非常非常的低，那就说明它的市场的认同度和认知度还是有一定的问题，就跟大家的就是对它的理解和认知还是有一个过程。好比说，就简单说，我作为车主，我学车都是在驾校，所有的车都是油门应该怎么踩，刹车应该怎么踩，油门是加速的，刹车是减速的。那你总不能说你因为是一个新型的车企，你通过在车主手册里说我把这俩换过来了哈，那就可以了吗？不可以。像我们也对终端消费者做过很多调研，像真正使用这些功能的人很少，就是很少，就90%多可能都不会。但是呢，对于这种先进的这些技术来说，我觉得客观的来说它是有积极推动作用的，但这种进步的话是一定要在掌握了它的操控的情况下，就是要有一个明确的规定，那么什么样的车在什么样的路上才能开，是要对使用场景进行严格规范。特别是像现在各个企业都在自动驾驶这个领域大量的投入和大量的资，那么大家都是恨不得说我是 L 四了哈，但是实际上这些车它在中国的道路上是开不了的，就我觉得不能为了发展而发展。像现在我们说到的这个新型的这种汽车行业当中，有对这件事情的一个思考吗？就好比说现在的这个道路交通安全法，那时候没有任何人想说一辆车它有可能是电脑在开，可能肯定是人在开嘛。但现在这个已经进入了一个新时代，人机共驾已经是事实，所以呢，现在有很多立法正在酌情去增补去修改。其实还有一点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车企和消费者应该共同去增加理解，增加沟通，去共同面对这个智能化的时代，去共同成长。我觉得智能汽车的趋势已经势不可挡，实际上现在的新能源汽车就是完全开出了一个新赛道。这个新赛道是什么？它是以电作为一种驱动，它是一个移动工具，它还是一个智能工具。